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上帝，阮伫你的圣殿设立祭坛，伫你的面前摆咧阮的祈祷，恳求主你的圣神伫阮中间，你互阮所领受的，毋是人的言语，互阮所领受的，就是超越人甲人中间遐言语的解说、言语的祝福，是上帝你对天灵亲自所赏赐互阮的。我们伫今仔日的礼拜，丰丰富富来得到上帝你的祝福，我嘛真欢喜。管会议甲建筑因对北部、对宜兰迄边来到来倒来到竹塘，阮伫即个所在，阮做礼拜。主啊，你的厝、你的恩，就是阮一生的依靠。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施恩赐福。今仔日的礼拜是一个受祝福的礼拜，互每一个家庭来到你的面前，充充足足得到上帝你的充满。阮伫你的面前来祈祷，我开所有性命，阿门。来预备哈。陈瑞当日要升国中岛。我知好，我头头有甲问，我知影。伊要升国中，你甲祈祷者，因为伊甲咱囡仔无做伙。OK。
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会当三甲伫遮来敬拜上帝。诗篇23篇安尼讲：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缺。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的水边。伊互我的灵魂精英，为着伊的名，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伫地。你的腿、你的拐安慰我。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甲我摆设宴席。你用油抹我的头壳，我的杯满出来。稳定甲慈悲的确对我到一世人。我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阿门。感谢主，咱来做伙唱这首诗篇23篇。感谢主，伫个诗篇23篇，互咱足大的应允，互咱毋惊灾害，毋惊拄着困难，因为咱知，咱相信上帝一定甲咱伫地。诗篇145篇第1章安尼讲：我的上帝，我的王啊，我要尊你做源，我要永远学乐你的名，我要日日祝谢你，也要永远学乐你的名。耶和华之大，应该受大的学乐，伊的大到袂切度的。
对这代要对迄代学了你的所做，也要保养你大宽量的事。咱做伙来唱一首《我的上帝，我的王》，敬拜咱的上帝。我的上帝，我的王，我来尊崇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义。我的上帝，我的王，我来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义。耶和华你之大，你受大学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迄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宽容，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崇你，我要永永远远称颂你的名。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哩。咱搁来学了上帝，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哩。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义。耶和华，你是大，你是大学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迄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宽容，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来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哩。我的上帝，我的王，我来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哩。各位兄弟，咱做伙用拍手甲歌声来敬拜咱的上帝，咱搁来唱一届《我的上帝，我的王》。我的上帝，我的王，我来尊崇你，我要永永远远称颂你的名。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哩。耶和华你是大，你受大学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迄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宽容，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崇你，我要永永远远称颂你的名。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的名。感谢主，感谢主，咱相信上帝是永远的上帝，伊伫咱的生命有美好的计划。咱做伙来唱这首《我相信》。我相信耶稣是我的好朋友，伊舍己将永远我命来相思。我相信天父是我的阿爸爸，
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阮要深深感谢你对阮的疼，感谢你的保守，感谢你的看顾，迄是超过时间、空间对古早到现主时的疼。主啊，伫阮还未出世，你的疼就甲阮伫地，保守阮的性命，引带阮一生要行的道路。主啊，求你圣神领导。赐予阮每一个人，拢有更较多的信心，更较多倚靠上帝的心。主啊，阮相信有你的保守，不管是伫关山，也是山谷，主你拢甲阮伫地。阮相信阮的性命有主你美好的旨意。阮要一生跟对主，恳求主你来引带。阮伫遮献上深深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能够做伙来唱，我相信。我相信耶稣是我的好朋友，伊写记将永远我命。我相信天父是我的阿爸爸，伊是在听我，伊用慈悲款待我。我相信圣神是我的安慰者，伊是靠温柔的同在。相信生命充满美好计划，伊是伊相随，我要一生跟对伊。我相信，我相信，心可以。请走甲。
全地堂耶和华出欢喜的声，恁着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恁着知耶和华是上帝，咱是伊创造的，咱也是伊的，咱是伊的百姓，也是伊草场的羊，着用感谢入伊的门，用俄乐入伊的院，着感谢伊，俄乐伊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实到万世代。上帝做阮代代帮赞，请起立念全首。请咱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场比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倒活，上天，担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屏，伊要对遐倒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上通，做赦免，肉体倒活，永远的活命。
阿妹，那这请坐。请咱做伙来启用启文38篇。我细数会讲人甲天煞的因语，若无期待，我就真做响的东气，但的喇叭。我细数做先知，明白隆重奥妙甲隆重的财物。就细数有招庇的神教业来移山。若无真爱，我就袂算做是啥物。我细数尽所有的来真济，就献我的身躯互火烧。若无真爱，我就袂得到利益。恁爱是我宽容慈悲，真爱是无怨妒，真爱无夸口，无偏颇，无行见笑的事，无求家己的利益，无快快受气，无记得人的歹，无欢喜不义，是甲真理三甲欢喜。凡事忍耐，凡事相信，凡事吞忍，凡事吞忍。恁爱永远袂无去。若是先知的财物要废物，遐个因言语要煞，财物要废物。因为咱所知的无完全，做先知的也无完全。完全的若到，无完全的就废物。我做囡仔的时，讲话亲像囡仔，正正亲像囡仔，意见亲像囡仔，已经承认就废物囡仔的事。因为咱当对镜咧看，模糊无明。若是迄时就当头对面，我当所知的无完全，我再一样。现今所存的，就是信、仰望、仁爱这三项。其中第一大的是仁爱。阿妹，接续咱就来念圣诗483首。圣诗483首，拄着试炼灾祸，为你真艰苦，请咱坐咧念全首。
请咱做伙压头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主啊，你是伫旷野开道路，伫沙漠开江河，你是大有能力的上帝，也是守约行慈爱的主。恳求主开阮的心，互阮看见你，答阮预备永远活的生命。开阮的耳，互阮时常聆听你宝贵的话语，学习顺服，离开罪恶，过圣洁敬虔的生活。感谢主，有你稳定的固守，阮的细囝平安经过一个学年的学习，为个细囝将要进入新的学校的学习，为个继续要伫原本的学校来学习。恳求主赏赐因一份认真、刻薄学习的态度，帮助因伫成长的过程，拢有你一路引带甲固守，并且享受你满满稳定的祝福。主啊，帮助阮时常记得你丰盛的稳定，嘛敢若是今仔日，乃是伫阮生命中每一个时刻，互阮真侪你听的器皿去传扬你的福音，荣耀你的圣尊名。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的名求，阿门。上帝有高，就是独立世界的罪，有你的平安。上帝有高，就是独立世界的罪，有你的平安。上帝有高，就是独立世界的罪，赐我平安。好了，请圣歌队。
先来看旧约圣经耶利米书31章第3节。早时耶和华对我显现讲，我要用永远的疼你，因为安尼我用慈爱看你。接下来，咱再来看新约圣经哥林多后书第5章13节到14节。哥林多后书第5章13节到14节。因为阮若讲是为着上帝，若自在是为着恁。因为基督的疼痛催逼阮，是阮想一人替众人死，就是众人死。讲到人间挚爱，咱请陈牧师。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愿今仔日个圣经带予咱极大的祝福。这个祝福是圣经内底上重要的观念，就是上帝要用永远的疼来疼咱。愿这个疼改变咱的人生。第一，互咱幸福；第二，互咱活出耶稣基督伫咱内底迄种疼的本质。这是一个真奇妙的规律。咱会反省讲是什么种的力量会互人的生命无共款。圣经讲有信仰、有仰望、有仁爱，其中上大就是仁爱。咱做伙为着这个今仔日要领受的信息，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做伙组织伫你的面前，阮为着今仔日，阮的组织献上感谢。做你赏赐阮有这个福分，会通条件你敬拜你。主你赏赐阮伫圣主这个时，阮的生命常常因为主你圣神的充满，阮得到大大的扶持激励。阮也要对上帝你家己的话来反省我家己的生活。愿恳求天父上帝，你用你家己奇妙的大观念，就是上帝你对天人所赏赐世间人的疼。疼要互人满足，疼要互人讨棒，疼要互人清气，疼要互人伫主你稳定的中间来过一生。阮伫你面前恳求主你甲阮三角地底，互阮活伫你的疼的内底。阮安尼恳求祈祷，我个耶稣基督的圣名。兄弟姊妹，今仔日我甲咱分享的这个题目是对这本册来。有一日伫咧阅读一寡资料的时，忽然有人介绍着这本册。我真好奇，想要去买来看，足可惜已经绝版。这本册伊的册名叫做《无能者的礼物》，伊咧讲起一个家庭的故事。这个作者是伫真出名的美国的一个天主教徒，伊是比利时的后裔，欧洲的人伊的父母因的家庭发生一样真特别的代志，至到因伫一生中间学习到一个足大的功课。这个囡仔后来也通过伊的家庭所拄着这件真悲惨的事因的家庭整个有受到足大信仰的帮助。因为当这个叫做德文克这个作者伊还未出世之前，伊有一个第二个兄哥，伊的大兄已经出世，伊的第二兄哥伫伊的妈妈的腹肚内。迄日伊的爸爸要去上班，无注意。就是拍开加速炉，但是袂记得关，所以加速炉的一氧化碳就弥漫伫伊的整个厝内。哎呀，爸爸出外去了，才发现讲惨啊！我这样代志无做，已经赶倒去厝发现讲伊的厝内底拢迄个加速味，所以这个爸爸紧甲关起来了后，发现伊的太太伫寝室的内底已经昏迷不彻，一氧化碳中毒。紧甲伊送去病院，后来妈妈有救我起来，真加载，好像就无发生的代志。后来这个伫腹肚内的囡仔，几个月后，这个德文克的这个二哥，伊的名叫做 Oliver， 这个名，伊出世的阵，好像就健康的囡仔共款，大家无发现讲有奇怪的所在。直到有一日，这个妈妈抱伊伫因的店里。伫咧树仔骹，咧甲烧咧甲摇的时阵，发现这个囡仔先目睭看到日头，目睭阁袂腻呢，因为伊无感受到这个阳光的插拍，伊才发现讲这个囡仔怪怪，开始去找足济医生，这个医生发现讲，这个囡仔就是因为
伫妈妈的腹肚内底缺氧，所以抵到这个囡仔出世，就袂讲话，就目睭无功能，这个囡仔嘛无法度行，所以就亲像一个活的植物人，但是伊知影代志，伊会当生活得真好势。医生甲判断讲，伊的血素应该无悬。这个囡仔伫这个家庭大汉的时阵，你看到这张相片，毋知是真诶假，就是一个囡仔拍伫一个红鞋这红鞋就亲像这张相片咧讲起德文课伊看到伊的哥哥，逐工拢倒伫迄个面床顶悬。这项代志对伊来讲，伊学到一个真要紧生命的功课。我足爱看这本册，但是足可惜，都买无，因为广启社已经绝版。所以我就用尽我的方法想要了解讲这个故事。来发现伫一个高中的查某囡仔，高中的因的读书报告的读书会内底，伊写着这本册的摘要。迄内底有足侪宝贝话，互我足大的感动。伊讲起德文科家己安尼讲，伊讲伫我出世伫我的爸母的家庭。我听真侪关于我的二哥的代志、奥利弗的代志。我的妈妈甲我讲，伊安怎出世，安怎发生这代志，是安怎伊的二哥，你甲伊讲话，伊拢袂应，伊的目睭嘛拢无看到。但是伊讲，也因为阮的家庭发生这个代志，我的爸母教我一项足要紧的功课，什么叫做听？因为伊的爸母找足侪医生，后来医生甲伊讲，你要认命，因为这个囡仔就是安尼。除了神家以外，除了上帝作为以外，这个囡仔一生就是安尼。你嘛阁有一个选择，你甲伊送去儿童之家，你甲伊送去儿童之家。这个爸爸妈妈甲因对迄个医生的诊所出来时，因做一个决定，伊讲这是我的囡仔，我较会当甲伊送去儿童之家。无论怎样，伊拢是我的囡仔，所以因的一生。用这种的听囡仔、照顾囡仔这种的行为，嘛，互这个德文课足大。伊讲着两项，伊讲我的爸母教我什么是真正的听。我的爸母怎样伫迄个困境的中间，将迄个艰难改变做一个家庭真特别的文化甲家庭的生活。伊讲这个过程就造就了今天的我。伊的人道主义，伊对无私能者。这本册的册名叫做《Theology of Powerless》。Theology 的意思就是神学啦，伊讲对于一个无能为力、失能的人的身躯顶悬，我学习到什么种的信仰的观念。这本册伊讲爱是最大的力量，所以这本册中文改翻做《人间之爱》。我真来看这本册，我嘛真想要用这本册来甲喜乐保院的兄弟姊妹做读书会。我嘛真望会当鼓励兄弟姊妹，咱来读这本册。但是可惜，恁只会当听牧师短短的分享安尼那点。伊伫这个古仔讲一句话，写伫伊的册内底。伊讲，阮的厝内，阮大大细细拢听奥利弗，我的二兄。阮听伊并毋是因为伊会当做什么种的工作，阮听伊真简单，就是因为伊就是伊，英语足水，伊讲 simply because， 英语讲真简单的理由，就是因为我的哥哥，伊是我的哥哥，真简单的一个理由，是因为伊是我的囝。阮听伊毋是这个囡仔熬读册，阮听伊毋是这个囡仔伊真有能力。阮听这个囡仔，毋是伊真活泼。阮听伊真简单 ，because he is， 真简单的一个理由，就是伊就是伊。兄弟姊妹，这句话足了不起。我要用这句话甲兄弟姊妹鼓励：上帝听你，不要怀疑；上帝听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上帝听咱，因为什么？两个理由，因为伊是上帝；第二，因为咱是伊的囝。也这该记起来，好不好？无论你拄着什么种的困境，你会记得有一节牧师要甲我讲，上帝听我无其他的理由，迄个理由就是因为伊看我亲像伊的宝贝囝。英语叫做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的理由。爱可以很伟大，但是爱也可以很简单。
兄弟姊妹，咱要听别人有当时足困难，但是嘛会当足简单。咱的心内，然后上帝一听充满，你听别人都无艰难。兄弟姊妹，愿今仔日的礼拜，上帝敲你的心门，上帝话你手伫你的心内。兄弟姊妹，互咱正做一个愿意体贴别人、愿意照顾别人的人。恁的基牧师甲恁鼓励。礼拜天如果可以，将恁的车停伫迄个店外口，将内底的空间留予较需要的人。你们会记得这样代志吗？咱若是健康的人，加行5分钟，对外面的迄个停车场行入来，5分钟算什么？咱的教会敢有一种的态度，就是我要将我的空间对古早到今仔日，这人教会学到一个功课，就是 because he was，because 我的兄弟，因为我的兄弟伊需要，因为因落车有当时无方便。咱教会做礼拜无方便的，大概就是仁和秀园还有就是裕昌、中盛。兄弟姊妹，毋是干那安尼啊！愿天父上帝，咱留一位。好一日，伊找来做礼拜，伊找无停车位。第一摆来，咱的人客，咱的兄弟姊妹，听会当真尊贵，听嘛会当真简单。兄弟姊妹，愿今仔日上帝圣神解说无数话，互恁听。这个德文课，伊对伊的弟弟，伊迄张头拄迄即张相片啊啦，伊拍伫伊的哥哥的耳旁边。甲伊讲话，伊个哥哥好亲像啥物拢无听到，伊个哥哥嘛无得甲应，因为哥哥嘛无得活过甲看。伊讲，但是他的沉默教导我比他所讲的话更重要，因为伊的沉默，我学到了倾听。兄弟姊妹，人伫困境的中间学到的功课，有当时比顺境。中间学到功课更加重要。一礼拜5家庭礼拜去王京，伫车顶，英宏老师、英宏长老问我一句话，伊讲我受苦做我的利益，牧师这句话要安怎解释？兄弟姊妹，这个家庭真受苦，咱的教会嘛有一个家庭嘛亲像安尼，但是受苦互咱有真多的能力。伊讲，伫我讲互伊听，伊无法度甲我应，这个过程我学到听迄个人甲人中间无声音的言语，我学到了听他的爱。伊讲，我的哥哥袂当做啥物代志，我的哥哥嘛袂当行路，但是我的哥哥做一样真了不起的代志，也因为伊的存在，带我更加认捌上帝的听。兄弟姊妹，受苦做咱的利益，人人拢无爱。虽然会当对我有利益，咱拢甲上帝讲无爱。上帝，我无爱受苦，我爱行一条较简单的路，我爱马上瞬间电火开伊就倒。我爱艰难困苦，一切就过去。兄弟姊妹，伫世间中间上伟大的哲学、上伟大的文学、上伟大的小说。常常拢是伫真困苦的中间，才去体会到人心灵中间足细腻、足深沉的迄种的生活，真的态度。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通过今仔日这个故事，伊讲我的哥哥无法度讲话，我的哥哥嘛，但是伊教我安怎倾听。伊讲伊无法度行路，但是伊带我一步一步来亲近上帝，有水无？兄弟姊妹。这个家庭伊咧听，伊讲我感谢我一世人感谢我的父母，伊怎样用这种的听来听伊的囝儿，互我知影讲听是父母伊的本性，亲像上帝同款。兄弟姊妹，听你的是大人，毋是干那本分，因为你的囡仔要伫恁对是大人的尊敬、尊重、甲照顾，学着因将来对咱。甲恁的关系，兄弟姊妹，人间挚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功课中间，咱学到这个德文课，伊讲，我的哥哥
Oliver 虽然袂当讲话，但是伊帮助我学习一项，我会当倾听真侪语言无描写出来。我看到风景，我听到风咧吹，我感受到任何情景。我的心灵是一个有能力，通去安静去听上帝声音的人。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将这个功课讲互咱听。今仔日这个功课，其实牧师用足底的经文，目的就是要爱互咱知影讲，听这个功课，伊真伟大，好亲就真困难，但是伊嘛当真简单。只要咱对心中甲上帝讲，我愿意，兄弟姊妹，听别人会当真困难。我较有可能听遐个糟糕的人，我较会当听遐个龌龊的人。爱很困难，爱很尊贵，但是爱可以很简单。就亲像拄则牧师甲恁讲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因为伊是我的兄弟，伊是我的哥哥。真简单是因为伊是我的家人，兄弟姊妹，真简单，因为伊是我的天父。所以伊今仔日讲三句话，第一，伊讲上帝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兄弟姊妹，伫你人生行无路的时候会记得，这句话一定要甲放伫你的心内。因为一日有当时你拄着行无路、无开力的时候，当你要放弃你的生命的时，忽然这句话会甲你讲：我的家己，我听你。单说阿婆伫顶几日进塔，我搁一摆想到伊，伊一生有一个足要紧的信仰态度，就是永远不放弃。这个查某人，这个阿嬷，伊一生拄着偌济艰苦，但是有一个态度，就是伊永远尊重上帝予伊活命，伊永远勇敢行落去。所以，兄弟姊妹，为什么？因为咱相信，外面的搅扰无论偌尔大，拢无法度对咱内心圣神予咱的平安，甲上帝听，甲咱加长。你相信吗？愿天父上帝，伊将伊的话讲予恁听，不但将伊的话讲予恁听，也愿上帝伊的圣神，伫将来你需要的时候，这个圣神会将这句话，搁大声讲予你听，予你得到安慰，予咱得到帮助，予咱得到扶持。所以，兄弟姊妹，今仔日圣经所讲的三句话，我搁一摆读予咱听。上帝所赏赐咱的，伊讲，自古早以来，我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兄弟姊妹，伸出双手，咱甲主讲，主啊，求你看我。兄弟姊妹，你感觉这好笑？伸出你的手，甲天父上帝讲，阿爸，看我行人生的路，这一点都不好笑。这是一个很清楚、很受祝福、真重要的祈祷。伫地里有父母，伫天里嘛有父母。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伊将这句话清清楚楚写伫你的心内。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牧师为什么要读3摆？2万人记起来。伊用伊的手看我，伊用伊的手看我，伊用伊的手看我。兄弟姊妹，愿上帝，伊毋是干那讲道理互咱听，这个上帝伫恁的人生道路中，在座所有教会的这青年，你毋是干那恁爸爸妈妈的宝贝，恁要伫上帝手中真侪伊足重要。另外一个德文课。德文克伫伊爸爸妈妈的心上学到一个爱的界定。伊伫伊的哥哥无能为力，伊写这本册讲无能者的奥秘。无能者的奥秘的意思就是讲，伊虽然什么拢袂当做，但是其实伊就是上帝。伊无讲话，但是圣神咧激励人、感动人的一个器具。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个礼拜将伊的话讲互咱听。圣神会对人讲话。所以保罗是一个甲德文课同款，伊会晓倾听的功课的人。所以保罗伫哥林多后书
5章13、14、14，伊讲：我若掠讲，白话字讲，我若讲，意思就是癫狂。中文翻作：我若癫狂，是因为着上帝的爱，耶稣基督的爱激励了我。这内底讲到一句话真要紧，一个激励，因为基督的疼催逼，白话字甲翻作催逼、催逼。但是伊原文伫圣经内底咧讲是激励。圣神将伊的话放伫人的心中，人有一个感动，伊就产生一个动力，激励咱向前行，激励咱勇敢活落去，激励咱放弃咱心中的迄个审判、责备，甚至仇恨的攻击。伊讲耶稣基督的疼激励我，兄弟姊妹，你甲主讲，主我需要你的激励，我不爱生活伫迄种。逐日若受到迄样代志，心内就足愤怒、受气。主叫你帮助我，用你的疼来医治，用你的疼来满足，用你的疼来投放我。愿天父上帝将伊的慈爱，搁有今仔日的金句，诗篇100篇第5节。牧师要甲恁讲，我甲伊号一个名叫做100分的人生，100分的信仰。诗篇100篇拄好是一个满分。伫这个所在讲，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永远伫地，伊的信实到万世代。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永远伫地，伊的信实到万世代。兄弟姊妹，耶和华是好的意思就是，耶和华要将伊所有的好美、温顺、良善的本质，放伫咱的心思意念，放伫咱的感情的内底。耶和华是好，互咱的生命好得无比。咱若信靠伊，伊要讨帮咱。伊要除去所有伫咱人生中间的罪遐个，袂当满足咱人生中间的情绪。激励拄则我讲，我甲咱分享保罗讲，耶稣基督听激励我、催逼我，迄个激励伊叫做孙echo。圣经用希腊语写，伊的读音叫做孙echo，意思就是有一种的新的拥有。因为 echo 本身的意思，希腊语就是拥有、掌权、掌控。你有一个新的感情，一个新的存在，有一个新的本质，伊进到你的生命中间，迄个意思，激励是这个意思。上帝将一个感动，上帝将一个念头，上帝将一种的主张放伫你的内底，改变你。圣经激励原本的意思是安尼。顺 echo 这个 echo， 甲英语有一个字叫做回声。回音啦 ，echo， 咱咧讲，咱咧若音响有无？有当时咱咧唱卡拉 OK， 有的人爱用 echo 去修饰，因为咱的声音毋是遐尼水，但是若有 echo 的时候，好亲就会润滑咱唱出来的声音，共音但是无共字，嘛会是有另外一个意思，不是很牵强。但是上帝若将伊的圣神，一个新的想法，一个新的感情，一个新的情景，放伫你的内心，迄个就亲像伫你内心的。思想的内底有一种山谷的回音，迄就是圣神的感动甲激励。愿天父上帝将这话放伫恁的心内。德文课讲，阮大细细，拢真爱这个 Oliver， 毋是因为伊为了这个家庭有啥物种的贡献，嘛毋是因为伊就出世了就是一个学霸。所以伫阮兜，若讲到伊，就大家安尼讲甲喙角全破。伊考台大呢，伊考啥物会？伊的哥哥讲，我们都爱他，爸爸妈妈爱他，哥哥爱他，姐姐爱他，我也爱他。因为伊就是 Oliver， 足简单。兄弟姊妹，你爱甲你家己讲，我来到这个世间不是多余的。有的人的自我图像真无满足。因为感觉在伊的家庭中间、兄弟姊妹中间，伊是上被忽视、最没有用的。你捌遇到这种的朋友吗？或者无得到这个，就是你心中的一个感觉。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愿上帝圣经甲你讲，你是不重要的，有你也好，无你也好，毋是。咱的出世绝非偶然。咱来知影伫上帝的目睭中，咱绝对不是偶然的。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的心首先得到透放，
咱的心首先得到鼓励，咱的心互上帝圣神运行。上帝圣神在你的心内，圣经讲，圣灵将耶稣基督的爱浇灌我的心。上帝圣神若将上帝听放伫咱的心内，咱就明白，咱就了解耶稣基督的听是何等的。阿们。兄弟姊妹，圣经爱背起来，不是干那背起来，爱摕出来用啊！主啊，较济，长阔高深，互我活伫你的听的里面，互我活伫你的听的充满，互我对别人的听，互我对周围的人的回应，不是出于勉强，是作主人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它可以很伟大，但是它却很简单。只要你若甲上帝讲，主啊，伊有的我嘛袂有。你相信这个上帝要甲你伫咧吗？也这愿今仔日咱拢伫咧造就。上帝听咱真简单一个理由，因为咱是伊的宝贝囝。也这你相信吗？你要首先接纳你家己，你要首先相信。牧师今仔日讲的话，不是牧师的话，是上帝通过今仔日礼拜牧师要甲你鼓励讲，你是上帝宝贝仔囝。兄弟姊妹，愿咱对今仔日开始到咱一生的路尾，咱经历着，咱是上帝医生手上极其宝贝，伊听会惊钱。愿咱享受伊，上帝的听是一个作奥妙。亲像这本册伊的册名叫做无能者的奥秘。其实伊是叫做无能者的神学啦，但是我较爱改翻做无能者的奥秘。为什么？因为讲神学恁会无啥啥，你感觉讲神学听起来好像离我很远，它是一个作抽象的信仰的观念吗？但是若讲奥秘呢，奥秘有一种吸引力，一个吸引力。好像有闹一份礼物，你来拍开，你也毋知伊内底时，你作想讲，迄个物件到底是啥？但你想要知影讲。谁啊无能者受苦，要做我的利益。受苦，互咱的生命产生吞润，吞润互咱产生老年，老年互咱凡事的成熟。兄弟姊妹，不要逃避上帝所互咱的一寡情境。检测有的情境，毋是上帝甲咱刁工故意要甲咱为难，毋是。但是咱人伫这个世间，有时会拄着咱。不是咱故意刻意去拄到的情景，但是咱的上帝，伊的名叫做以马内利，你会记吗？以马内利是什么意思？上帝甲我同在，上帝甲恁同在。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我要讲两项代志。第一，独只有上帝听伫你的生命中，你才我都有听的能力。独只有上帝会听伫你的生命的内底，你的生命才有都产生一种会活出来的困难。上帝听有遮尔大的力量吗？兄弟，你相信上帝听是有力量的吗？伊会透帮你，伊会当医治你，伊会当开阔你，伊会当互你享受迄个自然而然无勉强。上帝听若运用伫咱的内底，伊就变作真简单。Simply because， 因为我领受上帝的权能伫我的生命中间，一点仔都无困难。兄弟，这敢是打肿脸充胖子？毋是，这是一个经历。一个基督徒若甲上帝讨讲，主啊，我信，但是我的信心无够，求你帮助我。你会记得无？你若愿意真做上帝听的记号，你甲上帝讲，主啊，我愿意，但是我的能力做不够。主，你帮助我。当我受气的时，主啊，你让手甲我牵咧。你捌看到爸爸妈妈甲囡仔牵咧时，手你甲囡仔锁咧无？迄是真无聊的动作吗？毋是啊！你牵一个囡仔，你手甲牵咧锁咧时，其实囡仔知影，伊感觉伊是宝贝。爸爸妈妈用伊的手，你甲伊传达某一种的爱护，听的传递。听会当互咱的生命完全，伊不但完全人甲人的人际关系，伊最主要，这个听才会当互人开目睭，看见原来上帝本质
就是疼。上帝的本质就是疼。疼若是上帝的本质，伊的本质的内底就带有能力。兄弟注意想这句话：疼若是上帝的本质，本质就是上帝的能力伫内底。这个疼若是进入上帝带伫咱的内底，咱的生命自然而然无出入免讲。咱要有疼真做一个对咱的心内福杯满溢出来的迄种的能力。人的疼是作自私，恁有讲哩无？兄弟姊妹，人的疼其实是真自私、真有保留。所以人的疼其实常常嘛是真脆弱的、真虚假的、真虚幻的、真短暂的。这就是世间的疼。无论你用父母的疼来讲，无论用朋友友情的疼来讲，无论你用爱情来讲，人的情爱、自私、有限、软弱，佮有虚假、虚幻。疼嘛，甚至有当时会成做人沉沦、堕落、沉溺、男欢女爱，或真侪这个世间的人，想要得到幸福，但是反倒担着真侪一杯一杯苦酒满杯。愿主怜悯帮助咱，今仔日牧师毋是用负面的话来甲咱讲。要改变人伫情欲顶悬的无完全，人甲人中间伫这个世间的会疼无完全的事，独独就是首先先对上帝求讨。上帝，你会疼一款的家庭，一丈夫一妇人人。当上帝伫迄个疼的中间，互彼此拢得到满足，迄个家庭拢毋免伫遐相比拼。疼要变做一个自然而然。真神圣的代志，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人伫情爱中间容易有血气，人伫情爱中间有真侪言语叫做 desire 就是欲望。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用伊的疼满足咱，咱会感觉讲，原来世界上有比情欲、血气更珍贵的生命。兄弟姊妹，愿主会家己的圣心，这个圣心会当互人疼惜家己，这个圣心会当互人明白伊的生命够了，满足的喜乐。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的爱有什么样的力量？上帝疼会当互人满足，上帝的疼会当医治人童年的创伤。上帝会当医治伫冲突的人际关系，上帝会疼会当造就人。圣经讲，在爱里面造就自己，顶会记吗？这句话记载伫以弗所书，保罗甲以弗所的教会，伊讲伫疼的中间起造家己。愿天父上帝用伊的疼造就你良善、美丽、尊贵的品格。听着德文课伊讲，我伫我的爸爸妈妈的身边，学到一项最珍贵，就是因教我什么叫做真爱。所以兄弟姊妹，愿今仔日圣神将上帝的疼，以其中最深的奥妙，深深放伫恁的内底。这是一份长阔高深的爱。这是一个永无主角的爱，是一个永远无间断。伊更加要紧，就是踮伫你内面的开力。上帝的疼若踮伫咱的内底，就是代表上帝的圣心踮伫咱的内底。上帝的圣心若踮伫咱的内底，咱的生命中间就充满上帝家己的本质。亲爱的姊妹，照顾你的心。2礼拜前牧师的题目甲咱讲，如何得着健康的心灵机制？恁了记无？恁有为着恁家己的内心身心灵祷告过吗？兄弟姊妹，常常为你的心祷告。主啊，给我做清洁的心，和我内面有正直的心。主啊，用你的疼来满足我，和我伫我一生中间无真做一个贪心的人，
因为上帝你的疼已经医治我伫这个世间中间真侪对疼的错觉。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以马内利的开展。约翰一书4章16节，伊讲上帝疼咱的心，我们知道也相信。这你知道了吗？拄则牧师连续3届讲，咱是上帝的宝贝囝，你相信吗？咱就今仔日咱甲上帝讲，主啊，我相信，我相信，我不但相信，我阁知影，当你的疼若踮伫我的家庭，我的家庭要得到保守甲完全，你同意吗？兄弟姊妹，疼是教育囡仔最重要的力量，疼是改变你的囡仔最大的力量。你的囡仔所欠缺不是讲大道理，真侪大道理囡仔拢会晓讲，有当时还阁比大人较好讲。兄弟姊妹，爱是最伟大的力量。如果你爱你的孩子，你就用真正的爱，上帝的爱，圣洁的爱，是天上来的爱，去陪伴你的孩子。亲像德文克伊的爸爸妈妈，伊甲伊的二哥抱倒来，医生讲，如果你若感觉足忝，你会当送互幼儿园，送去这儿童之家。伊的爸爸妈妈心中讲，这是我的宝贝囝，我较会当甲伊送去儿童之家咧。无论伊生做安怎，伊拢是我的囡仔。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爱在我们这间教会得到完全。也在为着咱的教会祈祷，一个小小的动作，拢在表明咱的教会是啥听的。你若在乎咱教会内底有一寡比咱较需要的人，拄则牧师讲一个足简单的例，敢若一个停车的代志。但是你若愿意，你讲牧师哥要有足侪空车位，不是因为要有足侪空车位，所以我就停入来，不是。是真有可能，就是今仔日落大雨，我的兄弟因开车，因无法度举雨伞，阮将上好位留互因。兄弟，牧师毋免甲恁拜托，我相信恁拢甲牧师讲阿门，对不对？兄弟姊妹，咱的教会变了标明，咱是相信圣经讲爱是永不止息。求天父上帝帮助咱。有一日牧师看到恁的车停伫遐，大拉拉占上好的位，牧师敢会甲恁受气？马上甲恁来讲，请你去甲刷走嘛。你是牧师会安尼甲恁做吗？开讲人袂来，要讲几摆，牛牵到北京也是牛，这毋是啦，兄弟，讲是提醒是善意，不是规矩，不是律法。愿意的人，愿意的人，上帝听了充满你，愿天父上帝帮助。我要感谢我的双亲为我界定，我的父母教我，什么叫做真正的疼。兄弟姊妹，我感谢上帝教我，什么是真正疼的功课。主帮助咱，互咱无论什么种的情境，不要吝啬于用爱来修补彼此的关系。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第二，我要甲兄弟姊妹讲，要安怎祈祷？纯粹双手甲上帝讨，求你的圣神、圣灵浇灌在我心。你的圣神啊，将耶稣基督的疼，亲像油漆，亲像迄个烧水，淋一杯芳芳咖啡。上帝啊，将伊的疼放伫咱的内底，被爱过的感觉很难形容，但是被爱的感觉会让人产生质变。本质上的改变，也当医治，也当修补，也当释放。这三样应该受好好，医治、修补，个啥？满足人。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内底，互咱因为上帝会听，甲咱三个地顺，咱会当得到释放。咱对真多的，比如讲。情绪的抗争，真侪张力，上帝透放咱内心迄种的
不愿意迄个张力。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保罗对以弗所的教会内底讲着爱的大能，讲着足几啊几话，其中一句安尼讲，伊讲这爱超过你所能够理解。这个听是上帝所充满，伊家己充满伫恁内底。以弗所第3章19节里讲，这个爱是上帝用来充满在你内心，是超出力所而当，人所能测度，人所能测度。是人无法度了解，人无法度理解，伫人的认知顶悬无法度同意。但是上帝若将伊的听放伫你的内底，咱完全无迄种同意无同意的念头，咱只有一个念头真自然，因为听就亲像光，暗看袂掉；听若亲像光，暗看袂掉，伊的光会对你的内底走出来。天父上帝听咱祈祷。伫今仔日个礼拜，上帝圣神将伊的听，圣经讲运行伫咱的心内。上帝圣神运行伫咱的心内，成就超出咱也未套进前，上帝就将伊的听的力量放伫这间教会。请咱当心为这间教会祈祷，愿这间教会不是烂好人，但是愿这间教会是一间。互主的听充满的教会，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第一，爱能丰富，我要讲3项，恁家记起来，恁慢慢想。因为道理有当时毋是用一摆听就听有，你要经过你的思考，你要经过你的心、你的想法，同意讲阿们，迄个想法才会变做你的想法。第一，上帝会当丰富我们的生命。上帝会听，会当丰富我们的生命。圣经讲：“我若果癫狂，啥呐？”保罗伫这个所在讲癫狂跟自在，伊的意思是讲，为着你的缘故，我会当做真传统的、真拘谨的人；但是为着上帝的缘故，我嘛当做一个真违反传统，就是讲已经抓狂啊，充满了热情的艺术啦。为什么？因为耶稣会听。耶稣甚至为着世间人顶是物价，保罗伊讲，连我伊都听我。我专门咧掠基督徒，我专门咧杀基督徒的。我从细汉就有这种本能啊，因为我看到司提反，互我的阿叔阿伯用镜头咧甲掂的时阵，我咧照顾遐阿叔阿伯因的衫呢。我目睭紧紧看迄人互掂死，我搁歹势吗？兄弟姊妹无。保罗看到司提反受石头钉死迫害的时阵，伊看到一个真神圣的司提反，当伊互人安石头咧钉的时阵，伊迄种的上帝圣神同在，迄种的平安，迄种的神圣的背影。保罗伫迄个时阵有觉醒到一项，这有蹊跷。为什么这个人互人安尼咧钉的时阵，伊完全没有恐惧，也没有抗拒？兄弟姊妹，上帝爱是一种生命，上帝爱是一种灵，圣灵。上帝爱若伫你的生命中间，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用圣神催逼你，今日圣经讲催逼我。愿上帝用伊的听，鼓励你，毋是干那牧师甲恁提醒的代志，恁才做。恁会当自然而然产生真多真自主性。恁看到人的软弱，你会主动的愿意伸出一个帮助的手。超出牧师的交代，超出圣经的交代，因为圣经是活的。上帝的圣神要将圣心带到咱的生活内底。德蕾莎小女看到遐个老人倒伫印度的街头，倒伫遐担心。德蕾莎修女没有办法视若无睹，中文讲视若无睹。伊看到这个人，伊心中唔甘，伊甲伊抱倒来一间共租的厝，伊伫遐甲伊洗身躯，甲伊擦身躯，用清气洗清气的布，去重新甲伊包身躯。
社会局、检察局拢问伊讲，印度8万人街头游民，你可以照顾会了？德蕾莎修女甲伊讲，我唔知，我无法度照顾几百万的印度的遮的安那中老街头游民，但是我知影这样代志，做一个算一个，踏出第一步，再接下来就不是那么困难。德蕾莎修女伊的态度是安尼，哈，兄弟姊妹，愿主的圣神讲互咱听，愿主的神开阔，爱能开展人的胸襟，计较、怨恨，兄弟姊妹，上帝会听会讨帮咱，会医治咱，会开阔咱。较有能力的人体贴无能力的人，德文课发现这样代志。我的弟弟虽然什么都不能做，但是因为我跟他两眼相遇，等我趴在医院床边的时候，我感觉到有一种爱运行在我们彼此之间。伊讲伊虽然袂当行路，但是伊带我亲近上帝。或者想这句话，伊虽然袂当行路，但是伊带我亲近上帝。有一条太祖的歌叫做“哪里有仁爱，那里就有上帝；哪里有慈爱，那里就有上帝；哪里有慈爱，那里就有上帝。”也这第三项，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明白上帝常过高深的爱。第三项，求天父上帝提升我们的视野。伫今仔日读圣经，伫今仔日的祈祷，伫今仔日的礼拜，愿主提升你的目睭。你因为看到上帝的良善，你看到世界都是良善。愿天父上帝伫咱今仔日的礼拜，帮助咱回到上帝的圣灵，领受圣灵的浇灌。咱当心来祈祷。天父上帝，你是听。天父上帝，你先听阮，然后阮才知影，阮着彼此相听。愿你的听降临伫适合的家庭，愿你的听降临伫仇恨的社会，愿你的听降临伫一个无小无冷的教会，愿你的听提升阮、开阔阮。改变阮、充满阮，这是阮心中做未来较无的祈祷。求天父上帝帮助阮，阮安尼恳求祈祷，我给耶稣的圣名，阿门。
请咱用圣诗452首来应答上帝的听。上帝听谈乃会遐大，请咱起立，吟全首。请坐，请咱准备奉献。
请坐。平安的，请怎么说？咱今仔日真欢喜啊！这个建筑甲会议啊，甲伊的公主吼陈瑞，因对其难倒来咱得堂吼，咱甲因欢迎因回娘家吼，会议回娘家吼。耶稣爱你们，请坐。等一下，牧师为迄个陈瑞祷告吼。咱嘛够欢迎有一对姐妹吼，詹姐妹因对应该是得堂人吼，咱欢迎因来甲咱做礼拜吼。有2个姐妹，第一摆来是人客吼，第2摆都毋是人客吼，所以非常欢迎恁参加主日的礼拜吼。兄弟姊妹，咱来用这条诗歌做咱的祝福吼。咱希望咱身边的人拢充满主的疼，咱的生命因为疼，咱得到改变，得到幸福。耶稣听咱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祈祷。愿主的疼丰富咱的生命，开阔提升咱心中的快乐。耶稣听你，愿主的疼甲你三甲地地。愿主的疼运行伫阮的中一生，用最大的福分就是耶稣永远。求咱脱离黑暗的关系，求你脱离黑暗关系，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进入光明国度，哦，耶稣听你，因为求你，耶稣永远听你。咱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咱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咱来请这个建州甲会议陈瑞，恁来头前我们一起为你们全家祷告。陈瑞要升初中要升初中。一起来祷告。主，阮真欢喜会议因的家庭充满上帝的稳定甲幸福。主第2届书记的中间。主会议带伊的囡仔都会到阮的中间，我们用你的性命来祝福陈瑞。主伫伊学习的过程顶端，主你赏赐从天上来的智慧，开他的心眼，开他的诀窍，和伊的内心心窍能够得到上帝的祝福，帮助伊培养好的习惯，无论是读册，无论是任何好的习惯。主你有这个囡仔，因为好的习惯，他承受了智慧跟聪明。主安有着会议，我有着建筑来祈祷。主你祝福因的人生，和因的工作伫上帝你的祝福中间。因的工作，因的职业，因的家庭，拢充满上帝你甲因陪伴。因为主你讲，为我们摆设宴席。主你伫因的人生中间摆设上帝你所赏赐丰盛的活生命的恩赐。互因伫上帝你的面前，能够常常主恩的滋味。主恩将会议甲建筑到伫你手中，求天父上帝施恩赐福。愿咱恳求祈祷我个所有性命，阿门。加油，上帝祝福你们，上帝祝福你们，真欢迎你回来哈，耶稣爱你们。咱来请生日的人来头前，好吧？咱来为着这礼拜生日的人来祈祷。亚辉跟我们来，咱来祈祷吼，咱来为着这生日的人来祈祷。主伫你的面前，要为着这礼拜生日的纯真、尚恩、新进、亚辉、亚竹、亚敏、守正、恩训，主用你的性命来为着因，阮对心中替因祈祷。
主啊，互阮的兄弟姊妹会当承受上帝你稳定的油。主啊，虽然因今仔日袂通伫主你的圣殿甲阮做做礼拜，主阮为着因的生日来恳求天父上帝你亲自将你所备办的，因为你有英文讲，为着听你的人所备办的，是超出所求所想，是目睭袂捌看，耳孔袂捌听，连想象嘛想象袂到。主今仔圣经咧甲阮讲，伫听的中间受起造即种的福气。求主你互每一个生日的兄弟姊妹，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主嘛守事因圣神，教因敬畏上帝的功课，互因因为敬畏上帝，因的人生就得到上帝你的祝福。愿将因交伫你的手，搁来365日，因出因入，求天父上帝保守，伫因的生活顶悬得到上帝你的祝福。愿咱恳求祈祷我家所有性命，阿门。下面咱来请咱的师会来报告吼，来请师会报告。请咱做伙来看周报。顶周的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周聚会主日礼拜9点半，伫礼拜堂；祈祷会拜3 8点，伫礼拜堂；拜六查经班。下早起是9点线上，暗时7点半线上。圣港服侍书会后礼拜要请林志吉长老，领诗要请陈英宏长老，抒琴请陈美秀执事，书献甲交代请尤丽芬执事甲郭慧玲执事。爱餐要请李淑清姊妹。新安宫读经表，请咱照这个顺序，逐工来读圣经。集体交通第一，7月初6，就是后礼拜主日有圣餐的礼拜，请咱用祈祷的心来参与领受。第二，7月初7到11，下晡1点半到5点，有书记李东阳，请咱为这个事工来代祷，愿圣神帮赞，互这个营会会当真侪社区的宣告。第三，7月初3，彰化中会校区议会，牧师甲大义长老参加，请咱继续为中会宣告异象来代祷，请咱继续为这个生日来祝福祈祷。红的报告，请咱家己看，若有问题，请用会计来更正。代祷的事项第一，请咱为心心欠安、中原庄人记、黄宏仁、洪吉星、庄元昌，以及咱教会所有长辈健康平安来代祷。第二，请咱继续为教会青少年的身心灵课业、升学考试来祈祷，升大学惠安，升高中善如。第三，请咱为适婚青年的婚姻来代祷。第四，请为出国在外的青年宜轩、义明、爱莲、恩金来代祷，请咱为咱的姊妹教会、韩国福林教会、集集教会、甲德克达亚来代祷，请咱做伙来吟上行圣诗511首。阿乐上帝至高至尊，请咱起立吟全首。吟诗刷，请曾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慈爱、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甲恁众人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